上期我们说到，王田香采用以自己辨别老鬼身份的方式，让众人都写了一封家书，最终吴志国被指认是老鬼。不过龙川却认为这个方式不太严谨，自己可以模仿。那么李宁玉能否继续隐藏自己的老鬼身份呢？跟着小编来看本期精彩画面。开头龙川告诉王田香，如果说要按照杀人手法来说，白小年恐怕也不在吴志国之下，而顾小梦的供词更是可疑。毕竟吴志国与李宁玉的暧昧关系众人皆知，如果他真是老鬼的话，没有必要进去要挟李宁玉。接着龙川认为，其实李宁玉早就暴露自己，但在什么时候却不得知。不过就在此时，他忽然想起那日老潘躲枪摔倒，李宁玉当即冲过去保护的情景，下意识想到了什么，便立即让王田香将李宁玉带到西楼审问。这一边李宁玉进入审讯室，看见吴志国被打的遍体鳞伤，他顿时心痛不已，因为自己的冲动让他遭受如此大的折磨。此时他回想起那日吴志国为自己包扎伤口的情景，眼中不禁泛着泪花，忽然对自己当初将所有罪责推到眼前这个男人身上的行为感到懊悔。然而吴志国看着李宁玉却不这么认为，或许在他觉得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保护李宁玉，能让他顺利离开酒庄。另一边老潘不断出入当铺，将李宁玉的物品拿去典当。其实他的行为无非是给中共发出讯号，让他们得知线下李宁玉有了危险。夜晚当他一身酒气的回到屋内，却发现里屋似乎有着一个人，对方自称是刘电工。可老潘看见他好像在掩盖什么，便立即将其赶走。然而这也是为李宁玉着想，因为目前不确定此人是中共的人还是龙川的人，他不敢贸然出手。龙川向李宁玉提起那日老潘躲过子弹的事情，也顺便说到自己从他家佣人那边了解到，李宁玉与老潘一直是分房而睡，内衣也是分开来洗，由此便产生极大的疑问。不过李宁玉却十分淡定地表示，自己只是不喜欢丈夫身上的味道，至于其他问题，她并不想回答。龙川肥圆见此不想再遮遮掩掩，便直接按住吴志国伤口，让李宁玉说出实话。此时龙川又表示，自己已经带人去他家中抓捕老潘，并且提出要与李宁玉打一局牌。老潘坐上一辆黄包车去了日本酒馆，一直跟踪他们的日本人抓住方才拉黄包车的人，然后这才得知老潘在酒馆里面花天酒地，十分放荡不羁。龙川打出的第一张牌便说吴志国向来杀蒋不杀共，然而据他这边了解到，那些抓捕的功劳其实都是因为李宁玉提供情报。李宁玉听罢便表示，具体的原因张司令会为你解答。接着龙川打出的第二张牌又接着说，既然李宁与老潘是假夫妻，那为何夫妻二人还在别人面前装亲热？李宁玉当即便表示，自己这么做也是为掩人耳目，防止别人怀疑他们。就在他要亮最后的底牌时，王田香突然慌张地闯入，表示老潘从窗户逃走了。待跟踪的人进到厕所，他早已没有了踪影。此时王田香询问李宁玉，为何自己会查不到老潘的一点字迹，就连英国那边也一样，便开始怀疑是老潘想要一石二鸟，解决掉吴志国这个情敌，再将背叛自己的李宁玉除掉。紧接着李宁玉又质问王田香，既然老潘与自己是假的夫妻，那又怎么会将吴志国当作情敌？那么就更不可能去伤害他。接着又说出老潘原名叫做沈登峰，当年正是徐恩曾的高级特工，只不过由于背叛了徐恩曾，后来假死逃往上海，成为徐格森的高级翻译。龙川听后再次询问，怎么证明老潘不是当了中共分子？后来到这里，李宁玉听后便表示，中共是不会接受一个仇敌投诚。龙川这么一想也觉得有道理，这样也老潘和李宁玉瞬间就洗脱了嫌疑。最后李宁玉打出他的底牌，结果竟是他赢了。临走前，龙川告诉王田香，表示自己十分后悔用老鳖去试探老潘，虽然中共那边还不知道老鳖已经叛变，不过也不能再让老潘与老鳖见面，于是他们便将此人调到白小年叔父家做清洁。画面一转，李宁玉回到西楼后，金生火上前询问吴志国的情况，但李宁玉却不愿回答，直接让他去询问王田香。紧接着王田香便前来将白小年带到西楼。当他到达西楼的时候，看见满屋子的刑具，顿时吓得六神无主。此时龙川质问他，民国26年他大学毕业，可是当时正值时局混乱，所以档案丢弃无法找到。说罢再次质问白小年为何要仿造履历。这一边顾小芒认为金生火十分盼望白小年就是老鬼，因为这样也有利于他靠近副司令。
不过金生火却不这么认为，他觉得白小年自从来到这里，似乎对裘庄的一切都了如指掌。然而李宁玉却认为这样并没有什么不对劲，仅凭一个证据无法证明白小年就是老鬼。可金生火依旧反驳表示，至少这个事情可以说明白小年与裘庄脱不了干系。在西楼刑讯室这边，白小年终于承认自己的学历是伪造的，但也保证自己绝不是中共间谍，只不过是上海的一个穷书生，偶然间获得张司令赏识。可此举也引起龙川的暗潮，他表示中共的间谍都喜欢称自己是穷书生。可白小年十分不巧，因为他编造的这个假叔叔，正好就是中共间谍何简竹的亲生父亲，正好也是裘庄的管家。这时金生火告诉众人，其实裘庄的宝藏本就属于日本人。说着便将自己当初在裘庄主身上发现的标记画出。李宁玉当即认出这是日本黑龙会的标志，而黑龙会就是日本民间的一个社团，他们的目的也就是为了夺取黑龙江流域。这也才得知黑龙会的任务就是筹措起义的资款。当年黄冈起义前，裘庄主携带款项逃跑，便开始了被通缉的日子。后来他去世以后，裘小少爷便加入共产党。可就在日军占据杭州的前一夜，此人却莫名消失，于是金生火便认为白小年其实就是那位投共的裘小少爷。这一边白小年向龙川提出2个条件，第一个便是不能杀死这位假叔叔，因为此人与中共没有任何关系。第2个条件就是必须要叫来张司令，只有自己看见张司令才会说出这些事情。然而吴志国也恰好在这时承认自己就是老鬼，前司令的二姨太正是老汉，不过却将张司令置身事外。张司令得知此事后，便连忙去往裘庄查看。张司令抵达后，龙川便坦言白小年已经招供自己就是老鬼。张司令听后顿时气急败坏，拿起手枪就要毙掉白小年，好在枪里没有子弹。接着龙川便将白小年嘴里的毛巾取下，白小年当即指责张司令。随后龙川表示让2人用一把枪来赌命，这时2人瞬间惊慌不已。张司令率先说出白小年的秘密，表示他是自己花钱雇来的私家侦探，而裘庄的管家只是为自己寻找裘庄宝藏。龙川听后饶有兴趣地加入这场博弈，率先开了一枪，不过仍然没有子弹。白小年此时已经被吓得不轻，急忙说出其实吴志国也知道这些事情，因为当初发出去的电报正是吴志国发给张司令的，想要让他来救大家一命。结束后，白小年便被带回东楼继续囚禁，而张司令离开时正好遇见王田香，他当即给了对方一耳光。此时王田香表示吴志国想要见他。吴志国表示龙川不只要查司令部，还要查整个裘庄的内部，这里面的宝藏也只有自己知道在哪里。而裘庄的后山其实有一座狼园，关于这背后的所有，他自己其实都知道，但如果要说出秘密，一定要让李宁玉放心出去。这些话也被对面正在监听的龙川肥原听见，便对此陷入了沉思。另一边，老潘来到钱虎一二太太先前住过的房间查看，他通过房子的一些痕迹，认定那日假扮残疾泔水工的人就是中共地下党，可如今却不能判断他到底是地下党还是已经叛变的人。但如果此人是叛变，那么二太太便极有可能就是因此被抓走。不过看样子此人还不知道老鬼的身份，也就是说李宁玉那边还是安全的。老潘想到这里，顿时开始担忧下一步计划该当如何。画面一转，张司令晚上到顾家拜访顾明章，但顾明章却让管家赵小姐借口推脱自己不在。于是张司令又让赵小姐传话给顾明章，让他知道今夜龙川引开2名军医进入裘庄，别等到那时才知道后悔。顾明章得知此事后，便让赵小姐前去调查每日送进裘庄的瓜果蔬菜类是否与往日一样。接着他自己又进电汪精卫1号线，向其说起周部长已经说了经济委员会的起草情况。不过这通电话也被中共地下党人以及日方那边监听到。另一边，王田香做了一个噩梦，竟梦见自己将陈三皮崩掉，顿时吓了一身冷汗出来。随即他又想到白天在听吴志国说起狼园的事情时，龙川那个恶狠狠的表情，他忽然赶往牢房那边要求提审吴志国，然而却被守卫拒绝。他们对王田香表示，大佐已经吩咐过，任何人都不能再提审吴志国。这让王田香瞬间有些不知所措。他此时越想越感到恐惧，自己在龙川那边已经开始被怀疑。王田香究竟是想起什么会如此激动呢？真正的老鬼到底又是谁？几人之间错综复杂的关系，最终到底又是如何呢？欲知后事如何，
敬请期待下期更精彩，小伙伴们不要忘记转发、点赞、关注哦。